赵丽颖差点搭上自己的性命，给所有想红的明星都上了一课。2014年，名气并没有现在大的赵丽颖被邀请参加跑男的录制，但没想到却在游戏过程中意外落水。不会游泳的赵丽颖在水里呛了好几口水，拼命喊救命，但依旧没有人理会。怎么可能会没人发现呢？在节目播出后，很多网友表示能清楚地听到赵丽颖在喊救命。况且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跟拍导演，一开始知道要玩水上游戏时，赵丽颖因自己不会游泳就满脸恐惧。当大家知道她不会游泳时，第一反应并没有为她紧张担心，而是庆幸自己队会赢。为了不拉团队的后腿，赵丽颖硬着头皮参加了游戏，但成员们并没有因为她不会水就手下留情，反而一次次的将她推入水中。之后的大混战中，赵丽颖被大力的邓超一把甩进水里，不会水的她根本没办法在水里站起来，只能一个劲儿的在水里扑腾。可以清楚的看到水多次没过赵丽颖的头，只有不会游泳的人才知道此时的他有多绝望。对于不会游泳的人来说，即使是一米深的水这样跌落进去也会有窒息感，是真的很害怕。去过水上乐园的都知道，及腰的水如果倒下去站起来也很难，但大家都沉浸在为杨颖的胜利而欢呼中，没有注意到赵丽颖的呼救。但没人知道究竟是真的没听到还是装作没听到，甚至郑恺就在离赵丽颖不远处的水中，怎么可能察觉不到旁边有个人在水里扑腾。节目播出后，网友纷纷表示节目组安全措施太不到位，根本不考虑嘉宾的个人安全，更是有了节目组是为了收视率才不管不问的猜测。试问如果是现在，还会有节目组这么对赵丽颖吗？而赵丽颖也因为这次经历留下很深的心理阴影，之后好几年都没在真人秀中看她的身影。2015年，在一次采访中，赵丽颖当着郑恺的面直言真人秀有剧本，这一举动也彻底得罪了靠真人秀大火的郑恺。赵丽颖表示拍戏是让自己最自然的，不管怎么上真人秀，始终有一台机器让自己不舒服，而且始终会有一些安排一些剧本在。一旁听到这话的郑恺就当场变了脸，毕竟当时让他名声在外的跑男，对外一直宣称的就是无剧本绝对真实的综艺节目。赵丽颖这么一番话无疑是直接打了跑男的脸。2019年的阅文盛典上，作为主持人的郑恺找到机会反击，彼时的赵丽颖刚刚生产完复出，郑恺便追问赵丽颖是当演员辛苦还是当妈妈辛苦。这个问题本就让赵丽颖尴尬不已，她保持着礼貌的微笑沉默着。随后郑恺更是自顾自地替赵丽颖回答了起来，我觉得是当妈妈，要不然怎么刘少峰一个人在家照顾孩子，你出来就来。赵丽颖依旧微笑着不予回答，但郑恺显然没有就此嘴下留情，紧接着又来了一句，我建议我们全场用最热烈的掌声谢谢你此刻在家拜拜。郑恺带着全场起哄，话里话外似乎都在内涵赵丽颖不是一个称职的妈妈。或许在郑恺的观念里，女人就应该在家带孩子，不应该在外抛头露面。这段调侃赵丽颖的片段本来被官方删掉了，但是还是在路透视频中被曝光出来。郑恺的这一行为也让网友纷纷吐槽他智商欠费，格局太小。